原来妈妈的爱真的可以起死回生。眼前这只猫妈妈正在祈求主人救救它的孩子，但此时小奶猫已经完全没有了呼吸。看着猫妈妈苦苦哀求的样子，善良的主人便给小奶猫做起了心肺复苏。可直到主人的手都做酸了，小奶猫依旧没有生还的迹象。而此时的猫妈妈已经在外面叫了整整一夜，嗓子都叫哑了。无奈的主人最后只得尝试性给它注射了针药。怎么还是不行啊？破猫！不破！当所有人以为是奇迹发生时，可换来的却只是短暂的清醒。弥留之际，主人将小猫送到了猫妈妈的面前，让猫妈妈最后一次再好好看看自己的孩子。但此时的猫妈妈依旧不愿意接受这个事实，还在不停地为孩子梳理着毛发。可没多久，它又发疯般的朝主人嚎叫，仿佛是在责怪主人没有将自己的孩子救活。而就在猫妈妈哀嚎的同时，小猫竟然微弱地回应了一声：“我听到你叫了，你别给我装啊，别让我看不起你。”没想到小猫竟然真的就咻的一下站了下来。这一次奇迹真的发生了。当小猫冲向兄弟姐妹的那一刻，其他小猫差一点就没原地去世。毕竟开席前复活这种事件，简直可以称得上是千古奇闻了。事实上，一般体质弱的小猫，猫妈妈都会主动放弃，更不可能主动求主人救活了。而接下来的这只小猫，就是活生生被自己的妈妈给抛弃了。眼前这只流浪小奶猫都冻僵了，而它的妈妈却还在一旁若无其事地给其他孩子喂奶。前来喂食的小哥发现后，立马就对小猫实施了抢救措施。令小哥没想到的是，10分钟以后没有呼吸的小猫竟然动了一下。随后主人又火速的给小猫做了进一步的抢救。为了让小猫的身体回暖，主人还特意给小猫烧了一壶热水。可足足给小猫泡了3分钟的热水以后，小猫依旧是只有出气没有进气的声音。小哥害怕是有东西堵住了小猫的鼻子，于是就用嘴巴将小猫鼻子里的异物给吸出来。可吸了半天，小猫还是不能自主呼吸，于是小哥接着又给小猫做了人工呼吸。终于在抢救了整整3个小时以后，小猫总算是发出了声音。可就在阎王爷恼羞成怒，众人皆大欢喜之时，猫妈妈竟然主动又将小猫还给了阎王爷。原来这只小猫是一窝里体型最小的猫，光体重就和其他猫差了1/3，所以在出生2-3天的时候，猫妈妈不仅不喂它，而且还直接将它晾在一边任其自生自灭。可当小哥好不容易将小猫救活以后，猫妈妈依旧是不愿喂奶，最后还是小哥强行让猫妈妈喂了几口。也可能是知道妈妈放弃了它，终于在过了1天后，小猫还是彻底的没救了。有了妈妈的爱，就算是死神来了也没用，而没有了妈妈的爱，就算救活了也会重新被死神带走。